最近呢，新冠疫情呢再度抬头，免疫力薄弱的孩子呢成着中招的主力军，不少的家长就苦恼，孩子感染后呢总是咳嗽的没完没了，家长的心急之下呢就随意用药，这样反而会耽误孩子的恢复。今天就教大家科学的止咳方法，关键记住这3步。第一步呢，先从基础护理入手，用加湿器呢把室内的湿度呢控制在40到60，湿冷空气呢能够缓解呼吸道的干痒，多让小孩呢小口的喝温水，不仅能够稀释痰液，还能够加速新陈代谢，让身体更舒服。第二步呢，就是小孩反复的咳嗽，选对止咳药很重要。建议家长在医生的指导下呢，去使用一些止咳药物，比如小儿肺热咳喘口服液，适用于治疗流感抗病毒的中成药，具有止咳化痰、清热解毒的功效，可以改善儿童因为呼吸道感染引起的咽喉的干痛、咳嗽、痰多等症状。口感呢，小孩呢也比较容易接受。那第3步呢，如果有异常呢，一定要尽快的就医。比如说孩子的咳嗽呢突然加重，喘不上气，那体温呢持续高于38度5，退烧药也压不下来，或者咳嗽时呢伴有胸痛、频繁的呕吐，这些都是危险信号，一定要马上带孩子就医，别耽误。好了，今天说到这儿，喜欢急诊医生大刘的视频可以点赞、关注、转发、评论，我们下期见。